情一干一杯，英雄好汉一句话。大牛这次的新的专辑有一条跟这个怕会英雄有关的哦，是是是是，系啊系啊，这关系特别为消防队朋友弟兄们特地写了一首歌，有就是有感于之前很多的一些灾难嘛，社会事件，社会事件，然后看到很多的这打火英雄真的非常的辛苦，对，他们就是自个人以生死度外，就是抛开他个人的生死，然后就是冒着生命危险去让很多人能够活着的离开，是是是是，所以非常的辛苦，感谢我介绍这个现场的朋友吼，啊，现场很怕 MV 好不好？我敢怕会英雄穿在很丢，哎呦，丢命叫你冲！我们那时候真的也很感谢台北市消防局，哈，这个大力的支援，让我们拍出这么感人的一个 MV。这些打火弟兄们，他们就是抢救先锋，是勇者无惧，对，他们就是我们永远的英雄好汉。太好了，你借这个机会好好谢谢他们。是，我真的非常感谢他。这条歌给唱落去。英雄好汉嘛，直接去了，嗨嗨，去了！掌声欢迎我们的打火英雄！哦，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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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人生风影这呢多，暂时来是无啥话。想参详解决问题，啊，一句话，朋友情到底，骨子若伤心，若莫阁受遐多，一生的情义无底买，知己无几个，啊，一句话，好酒饮红茶，用真真用情，伊破腹来做伙。咱的情义干一杯，英雄好汉一句话。